Derib şoqçurtun gönjiktinana dexsil hummar kirba konsutak Tandurtun bi chuji charam bi ba sambrando ba tamchidan darasu Ariel hay kadon hodon no jinner kad chulum taqdan me kannam tan ruwa kanji jannam chatam par Tamchi derkat daqi churtunu to qaldan savib lamaran bochi daqi shur pammiqdan jigni kwatin chimburgoni jizonti Koson tujie ngudru salda solo zaman zibi jandun choni ta tujie long tonyan bin tamava Naktuda tambara ripi terjugu chan kondi chukar tobe long chan ba chimde wazir javla Solvan de Hipshakan Chinan Rola Gypsy Tere, Chimid was the young Trilotuk Terms of the Water Honchinam Kin and Jurpa. Jing with the Lampi Javla, Solvan de Pagbanjik one sugar to G and Drova Tarla, Rodabi, the Honancho, Drissaton, the Honchin and Jurpa. Jimmy the Jalvi, Nuker, Solovaran, the Shester Jalvi, Stipo, Javala, not a trip your one sugar water, someone from Chudungal around to learn. Jimmy the Chuji, one Boro Solovan, the Toma, Vaji, the Sanya Bouton, Montreman, Rungunsum, Dom the Bar, Savlama, the Chuji. Tambi nimi javla solvan de samchuk chilin kurungun jirim be mala kanuzan chürkir tombal honchine ba ngardan alonchuda zugbalim dilesel virmi dengakka wan bor solvan de tonjidir gombi shenle ve semla po semniderik ton jin biran jalaston ran gombi tutsedel ni batan Hartul timnyam chodba voyon ko domnyo jalang unam barashan chivcha kwatubtam bi jalmsan salm zadaba Savlami javla solvan de kason tuji shinji labdo sol tonji de gombar to barashanji lo Rixel lonki jenkam salla pebe chuzo dommi tamta anyog bata Kanımızın Türkiye'nin uğrorosu Kimçok tambar ngay civzonca Arnyuk dihtan rügyelse ve kuaqtadani Çoğmını sosoran kalla çürtüne ba Tartık dorjiyen çansarın gonzadan Oğmını çücüvyaci portana Tixsim serci kanji ngoğonyedi Ransım çürkün onsımı tonzada ba Savlama namla solvan de Gonbo cheji tudan dak sim Yivami brasidın ricirani Şuğli namber jelva çeçinde Tenda konar dakcan jirvere Şertara zon yelna Taqbatan Nahtaranzın bir simnide çolvatan Vardı goduqsalarını hibar Tixim desğinam je tükjeyi Chindi rangji tolver senji lo nam khatam nyam bi simchin tamchi ji tondo yong tak barazuk bi serji kabji yi hirnga ta damba chab tak durjin chen chen bo kompon katsin danyen la tobrasha te tobrasha yu chete zubba chim bo lon chin yen tik ngundu tri kanzom la mi jan longtemps zimjin dernier dernier chabrshi balat Trummer laton vartak jonton tamran jukton tan Samyo bali titombo laton karmbad sonyani ba jonton shabak kabni yans 顶礼大恩根本上师，祈祷大恩根本上师赐予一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有情父母寄生真的四生五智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庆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初、首义、中、论义、后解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我这，但是你把jonton的啦，他们是温州的，他们能够温州的，你们那儿是吃了，你能破一吃的，什么有那个地东部，他们是温州的sonny，他这人给告诉呢，他们
能个温州全部都是把个不的。第二论一呢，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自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第一选讲完毕，今天所选的第二不共内前行。哦呀，他们能个温州啦，lam tham chi jir mer do stiap san ro wa tang tba chin bu shen chim chog da sem kit ba ngal kin dig dub jon wa odor ji san khwe gom di tin kin tsuk sa ba manjal dij chik char ta chod ba kasil li tsuk suk tok bi hi ran gil la sha bi tab jin tar chen ba vlaminal jur tang trugok第能个东部lâm tham chi jer men do jab san ro che ba个 captis 第二不共内前行又分为第一诸圣道之基石归一，第二去除罪生打成发殊胜菩提心，第三是清净微暗罪障连修金刚萨多，第四是集之虽愿自量之供曼迦罗与顿然断除十魔之孤沙里积累自量。第五是自相续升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是瑜伽分6个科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主基石之主圣道之基石归一。哦的，大地啦，讲住个维瓦当，讲生如此当，讲住个朋友当呢，讲生送为拉下等巴当。当什有那个的东部也讲住个维瓦下巴个 captis 而此皈依有分为皈依的分类、皈依的方式、皈依的功德和皈依的学处，分为3个。那么此中所选的是第一个皈依的分类。哦，这是，对啦，就是如果去他们去接过维瓦讲住接过维瓦大巴第二大巴的啦。当一大把当多比大把，一起比大把，什像有那个卡子当比大把的卡子光的写字儿，这样个搞是呢，多比大把的起码是那些是哪是，都写把搞的是。能开启一切正法之门，就是属于皈依。那么开启皈依之门，就必须要依赖于信心。而信心之前所宣讲，信心有分为净信、欲信和诚信，分为3种。而今天所选的是欲信。哦，对，当地假使是当能把上几把个。去的过的肉的呢，让的他他们讲究的过呢，他讲是住的呢，让的的大把的有过呢，大把的没有的呢，让的等呢讲是住看见的嘛，जब से मासों ना ना बसा जी बाग था चुजी गुल्ला जुका न्यानमार तें दिकोन दी तापांद सोची वादरिस 那么进入内道佛教之门的话，必须要做皈依。那么皈依的话，首先就要居住这个信心的。不居住信心的话，你是无法皈依的。没有皈依的话，你是无法入内道佛教之门的。因此之故，这个信心是最为重要的。哦呀，第大半的啦，他当一大把当，多比大把当，一起比大把4秒个，第能个。这大半什个那个刚强过的人，刚有过的人，都对他下过的人。而信心呢，有分为净心、愚心和诚心。而此3种信心当中，何种信心是要居住的、要持有的？那么此处所选的也是此法。哦，这，对的讲呢，这他们这根本的，人个gilla tertaw ke tan tertaw ke chun de la tuba shin rang ke chun de la tuba shin ke rang ke gilla
你喜人过呢，你喜人过呢，你喜人呢，得到个去的呢，当所以能等的人个当日啦，恰巧嘛是当日啦，这个呢是。如是之法，那么听闻以后就要在相续要升起定解，也就是如是之意在自己的相续，如是圆满在自己的相续要如是般的要升起的。哦，对，人个日啦，几说呢？他地面呢得去入程度的，他地面上得去入程度的，怎么子的是？如是般在自己的相续能升起的话，此就称之为修法，也就称之为修成法。那么修法或修成法就如是而称呼的。人个日啦，这到去年呢，所有呢当地有那些个呢，所有把他们觉得人个马过呢，得去马人的，马头的，人个马希呢。去马什么的，人个马中呢去马中的，人个日啦马基呢去马中的这些。那么此等就是说，此等义，如果就是说为人了悟的话，为人就是理解的话，那么自然你就没有去问了。如是般就是你为人就是说如是己，就是说。在相续升起这种定阶的话，仍然你没有去思了。如是般在你的相续没有升起的话，那么自然你就没有去修了，也是如是的。哦呀，对你讲呢，达到个圈的创嘛的，那个啥是年个呢？年那个呢，第说那个呢，顿的，人个。ndok sonri sam jizi khi sona ta timyo chu tu senris。那么此等法呢，这耳就要认真的听，听了以后此意义就是如是自己说哦是这样的，是这样的，如是就能了悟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是闻法。哦耶，对了，那么这个是那个家是可能先来三百名timyo呢去tu sen的嘛的。不然的话，光是耳听到音，而心没有思维起意的话，那么此无法称之为是闻法。哦呀，对。当听的可能见把那那有次他们这个，他讲听呢的呢，这次突把咱们了哦，带人去突他，只哎有他没，这突把咱们了，带人去突他是那个判断嘛，去突成都觉得这的突那个这第一。能等的人个稀少的个别人去推送的意思。那么，因此这个呢，在座的经堂里的在座的大众有没有听到一个声音，就认为我今天闻法了？那么这个是没有任何意义的。那么闻法呢，就是你听到声音，而且此意义呢，在内心能了悟的，那么此才能称之为闻法的。哦，也对。他的去推那个。顿的大人个第金版了，去推那咱们是个去顿的很久的嘛，第推那个顿的第金版了，人个特殊经验是个呀，sem个特殊意的，安样的sem la kur，安样的sem la kur的，第顿的人个这人把着那 sem la kur的那的，第金版的那的 sam 第秒呢。那么今天因为一次是此法也是无法如入而就是了悟和掌握的。那么此听闻的这个意呢，经常去观察和思维，反反复复的把此意纳入相续，如是就称之为是法。哦也对，大抵能等执行吧的人格特殊意的心啦，gum，第到个那。去这个能等的人个心的你的最大的最特大，这到最特大就是讲他的娘滚吧现在是。如是思维之意，就是反反复复思维，就如是而去修。那么此意呢，与自相续相融，那么此相融就称之为是修法。对。他的
gum chu de rang semjil la kwarda de zazawi da semjit tan chu ni kan ji ta la ti jambar ta on te gum se guna ti jambar ta chu da rang semjin ni de tin du jit nyo gum se ne ta ten chu da rang semjin ni de ji song jit nyo ta ti asiko ne te大声个滚比drive se ne res 如是把所宣之意呢，经常与相续，就思维或纳入相续，而即是相续相融，经常去修，就是相融去如是去修，就称之为修。而如是把这个意纳入相续，就是融入相续的话，那么此就是修之果实，就如是而成佛的。哦呀，对，这印地讲呢，他这个人那马东这个是当上拍起来这个。我的男的、家人男的，确实，都这地方呢，让我这个娘的用的，那那是高尚的个，对面你带人去偷他些呢，他妈的去偷那个过去了嘛，偷那个过去了嘛，是的的，对除了可当去3年些呢，3年些呢，3年些的去偷那的，帕拉松的，但那阿胡杨胡没些的。아고로 양으로 없이 제대 때 추들라 딱수 메이제 지가 메이데 타나 치르자디가 디뇨 그 3년 세네데 더 3년 그 고초는 말 다티 땅그 추더 나온던다 랑그 셈더니다 아니 양더는데 추는 나온던다 랑그 셈질라 꽈르데 랑그 셈다 추니다 위르메고 ndri 아니 양더 ndri 따지드뇨 대 곰바세네 다때 메이데데는데 니막시가 않는 그 셈다는 추르니데 대 냠도 들다데는 코스가 ndri 탑다른 그 셈지도 추던 ndri 탑다데 니막시가 마음선 대 곰바면이 대 곰바면나 다음 리우치치가 요는 말 거기는 랑그 니마 자탄발라 대 추모즈 치미자는 지도던데 머르트저 않는데 곰바는 도다는 대 리우치치가 도지오는 말 나가 있나 도치게 덕도 문가지 착도 찬 다르타였나 도치게 덕도 문가지 착도 찬 된 추다 셈진이 만디 짜디건 대 가르서 다다는 게 지가 판는 말 因此，之过要如实居住的，不然的话，现今的很多汉族，不光是汉族、藏族弟子也是这样的，认为就是在很多大众当中听闻了法以后，认为就是文法，那么此就无法替代文法。同样，很多人思维就是把这个就是所宣之意，就经常没有去思维，那么没有去思维，那么此事也无法替代这个就是说思法了。那么同样的，比如说这个思这意就经常融入相续而相融，那么经常去相融，如是而去修的话，那么就是无法这样去做的话，仍然无法替代修法的。而现今很多人呢，就是认为就是100天当中闻法以后会在寂静之处，而没有做这些的话，那么自然你以前的仍然是在贪嗔痴所缚的，现今仍然是贪嗔痴所缚的，仍然就是无法替代此等，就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哦呀，这么着，去的啦，土什公主，现呢？ 대 drive tarvada tamchin chimbi componse gonanda drive rang nyumuba rjit tel tadane chudan drigonrena to mapsina karxana tusum timzi dadanka te chirtiga pawnjenta chirtina pawnta chinana lo jaso mombodal chirtina ndungdunretan nona che tikwazi kalumbazi yitumar कोई तेव जनराज के खुद तू सम गुम ड्रुप शेने से ते चुकर दिम सगाने न ते लोर nga चुक दम चकार दुंग दुन रहता न ते तू सम गुम ड्रुप मस्जिद शिद मिशी ते यन रहो ते लक्षण ती कौन ते दन दन रंग जिला चु ड्रम के न्यम तो का योंद नाक्सिक दवन ते चीजिमित योंद नाक्सिक मार्ची ते चुजित कर chula te tapachi mimichi lamala tapachi mimichi rangyo na chuchi mimi temazyo na te chuchi ka kharjo na ris 那么闻思实修，如是而居修的果实是什么？得到究竟佛的果位，一直相续的贪嗔痴能调伏的，如是的。而现今不是这样的，闻思实修，而就是有些不懂得或者不如理如法，就闻思修，如同这个水中的顽石般的。而这个水中的顽石，这就是说100年、1000年在水中，但是
中间是无法入一滴水的。那么现今很多也是这样的，就是不懂得如何去闻思修，不懂得如理去闻思修之故，那么他就是说这个佛对上师没有信心，对法没有信心，那么最后对这个法也生起厌离之心，那么最后相续也无法生起任何功德。这个就是说闻思修不如理不如法之故所造成的。哦呀，你sem三巴拉，前南巴拉去下去的，去什么去下过那日子呢？前南巴拉，tu sem gum jub，什么的，他中门的写，你就我们头。三个人三不跟我得到过那前南巴拉去下过那日子。而我的意乐，我的动机是以何种动机而在想法呢？自然就是说闻思修交替如是而去修，如是的动机而在为大众宣法的。哦，他对你讲呢，他去这个下次根部的土门过那是的，三门过那是的，五门过那是的，五门过那是，这个没事。那么所宣之啥？所宣的所有法，就是不需要闻的，不需要思的，不需要修的，不需要做实修的法，是一个也没有的。哦呀，对。他去下次根部的土个、三个、五个、五个，门过那是这个没事。那么所宣之法，必须要闻，必须要思，必须要修，不需要的一个法也没有。他土、三、五、五先呢？去这个这个面的这个新的面式。如果去闻思修的话，那么此法没有果实的法是没有的。哦呀，对。对你讲的呢，大个去的学子根部的，他们这根部讲的呢，对土巴啥子鸡，三巴啥子鸡，五巴啥子鸡，六巴啥子鸡，你们啥子鸡蛋呢？对人个进来。对，你去当狗啊当牛啊当猪啊当，对他这个这人个进来呢，对这个这样呢，对，种么这就是有那么的事。因此，这个现今所宣的法，大众要认真的闻，认真的思，认真的去修，认真就是打坐实修。如是去修的话，那么自然你的相续定解或者了知觉受，或者证悟究竟的果实得不到是不可能的。哦呀，对。对你讲的呢，啥子这样的呢？对，你那因让个玩的土巴的、三巴的、五巴的，你们因让个玩的呢，土什么工作你们记那么多，你但是群的，家起我人的，够呢，但怎么人的？对，群的因让个玩的土什么工作啥子买呢？家起的人呢，他群的买的。群的，但是不一样的呢，上次有的人让我玩到那的，图什么工作一个人那么多呢，但群那么的。那么，因此这个所宣之法要就是说，长时间的要做到闻思修，因为这个法是广大而神圣的。如果不长期就闻思修的话，那么这个广大之边或者神圣之奥，那么你是无法精通或领悟的。哦呀，对你讲的那的因让我玩的，对，图什么工作些工人那么多呢？你妈这个那这个图什么些的，他这个用的么个，他们因通是，咋这个你图什么些的，他这个过节这么个，他这个么啊，落这个都马的是。因此，这个闻思修就要长时间去闻思修的，不然的话，一天当中我闻思修了，没有任何果实；或者一个月当中做了闻思修了，没有任何果实；或者一年当中有做了闻思修了，没有任何果实，这样是无法得到的。哦呀，对你讲的呢，因让我玩的呢，对，土什公这么的些的，啊。因此之故，长时间去闻思修，这闻思修交替而来，这闻思修是非常关要的。图什么工作？现在他们觉得人个图什么工作？人个几多个呢？same 人个 same number 多安迪多的呢？图什么工作？些个人那么多呢？人一多那特别些个特别些人，人这个特别些人特别些人。
对呢，咱们这个对去的让今年这多那嘛的是。闻思实修呢，就在自性或者自相续而做闻思实修的，不然的话，闻思修在书中怎么样，或其他中怎么样，那么此就是说与你的相续是无法相容的。人格图什关注些那个人格sem多啊，图什关注去的图什关注些，人格sem多啊去的图什关注些的，人格sem当那去你干的原没得这个那这些。那么闻思实修呢，在自己的心上而去做闻思实修的，也就是闻思实修与自己的心要相容，如是而相容去做闻思实修的。哦呀，他对你讲呢，对人格会拿讲着些吧，搞成这样呐。sem多拿讲着的图什关注些的，sem当讲着你个原没得那的这个那这些。比如说今天所选的皈依，那么这皈依闻思修之时，应该自己的心上而去做闻思实修，也此皈依与自心要相容，如是而去做闻思实修的。对的，大众的讲着些次要的呢，讲生都觉得，讲生都觉得什么子的呢？对人格sem当工作什么对原没是个我的，你大家的那对讲生的是，你大家的妞讲着生的是，个呢，他的原没是个我的，你查的个，对就生的是。那么就是皈依，但有时间讲解这个皈依是什么呢？就是这个皈依，就是说这心与三宝相融，那么此就称之为皈依。那么这自然就是说，这个就是说自心与三宝已经相融，就称之为是已九护了。哦呀，这么着，为什么呢？人个心里人的觉得这个图什么工这个些啥子个看看老子这个嘛的。那么此心除此心之外，就是闻思之修是在外是无法，就是安立的没有的。哦呀，对，对你讲呢，他们就下次根本就天南巴个，然后一旦心当就对的呢，对我讲忙就下根都记得，对多只有头。sem dan ji et ma te tar me sem te to te tu sam gom tu se to me chu chi me mo ju sha ga te kar ris。总之所选的法要你的心要相融，这样相融的话，自然你就具意了。不然的话，闻思实修而与心不相融的话，那么就讲解再多，就是说无有果实的。哦呀，对。他第等个考生会那他讲这个过学习的大把样子，大把了当到一起大把什么。当到一起个大把什么的，让卡罗斯一头那当到一起大把什么些呀个些，叫人讲那个这个那，当一大把的么子的，印度比大把的么一起大把的么子的些，叫人讲那个这个不能嘛。人个大把的，当一大把子的，印度比大把子的，一起比大把子的，他人个sem头那有这个大把的，他当一大把子够的，印度比大把子够的，一起比大把什么不能个说干够。这人个进来他的，他第大把什么的进来就是的，他清楚的这他是够。那么昨天宣讲了这个开启皈依之门，就是必须要居住信心。那么信心呢，也就是说有尽心、余心和诚心。那么尽心、余心，光是说尽心、余心、诚心属中是怎么样？这个是没有意义的。要反观仔细自己居住的什么信心，那么自己应该居住什么信心，居住什么样的信心，那么居住这样的信心，以什么方便法让自己的相续升起这种信心，应该如实去做的。哦呀，对，考生。当一大把这个什么选的人呢？或者拿他可能的，他这个他们是想过一话是有啥子个？的，通说呢，他的马是的这个马是的马啦，想过的产量是，告诉他等的是有这个，他想个等个投机马中想当那等完有吧？第二呢，等于大把些呢，第等于大把的啦，第多有呢，多有呢，但不有嘛，这个是呢，特殊更有马是呢，这个让突击马从上面等于大把些，就这么子的事。昨天宣讲到了这个静心，那么静心，比如说一个经堂里陈设着很多就是佛像，很庄严，而见到这个就是佛像之时，根本没有去观察和思维，而就是见到这个佛像很庄严的这种佛像之时，会引发你的一种清净心，就称之为静心。而此静心是什么呢？它是一种变化性的。为什么它没有思维和观察？那么因此之故，它是变化性的。哦呀，对，
다뜨다고 그 다바스 연나 다바던 지루 ramsi chansi 다반 지루 ramsi chan가 다바스 연나 꼼축라 잡스소나 잠주도는 지루 ramsi chan가 잠주드리스 如是居住这样一种信心的话，它是变化性的。如是的变化性的信心而去皈依的话，那么这个皈依也仍然是变化性的。다티 다반 지루와 chansi 그 잡스소나 잠주 지루와 chansi 잠주 지루와 chansi 그 나가니 급담 타르티관라는데 좀 니다 미니 조구다 머접그 대랑 그때다 하고는리스 如是的，就是变化性的进心而去皈依的话，那么这个皈依也是变化性的。那么如是的皈依的话，那么就暂时和就近能不能救复呢？能救复还是不能救复，自己去详细观察。呀，对。当今南把个대랑 그 값은 돈을 추즈지다 되는데 다르다 그 담비 추지 고르드 지구다데 지난바 추르고 추르고 요지 다바트 땅 다바스 그 집세데 추지 고라 지고 그다나 심스 거는데 다바스 그 집세데 추지 고라 지고 라는 거 뜻이 比如说，你们今天坐在此处在听闻法，那么就是如内道佛教而在修法。那么就反观自相续，你们是以一种什么信心呢？静心是静心为气而在听法或者是修法呢？要反观自相续的。呀，当大把咱这个让他能往上几万个呢，去就过来去就得。他你忙是呢，他去就过来去个，你忙是个这个呢，他的能往上几万个去的呢，的这个主就是因是什么？你忙是了的，还是这个一话就现在咱这个当个他推荐嘛，就俺当个的主个什么的，大把咱这里面呢，的大把的当然大把咱这里，的大把的tempo是的嘛哩。마프튼 나는 달로티 너치 좀나 성 좀나 말. 성 잡스 성 달로 잡스나 성 잡스 로는 말. 대라 잡스나 성이 잡스 로는 말. 팀녀는 때 따르다가 동이 따바 잠신 리스. 那么如是，比如说你看到很多人在听佛法，或者说很多人在修佛法，而且讲的法也是非常动听的。如是我要去修法，这种是一种就是说是静心。静心的话，那么自然是不稳固的。今年在皈依，那么明年能不能做到皈依，或者是说修法是很难做到的，因为此就称之为是静心了。这今年吧，让个心结了，对的，他刚讲不给他把的过，他还过那日子。如是般的要反观自相续，那么何种心性要居住，如是而去观察的。对的，他刚才讲出根本都努比他把些的，他当然的一这个当然他把些，他当然努比他把些就对的是。而以上所宣的，昨天以上所宣的是静心，而今天所宣的是欲心。努比他把些就对。쿠르와던 nganson dungal la sopa tune te dang randu jiwa tela den dopita patang thori ta tharu diwa thomne te thomdo jiwa tela te dopita patang rgi phayon ta tune ne te rumdo tela dopita patang rdubi niba tune te rondo te jiwa tela dopita pa sinris 那么欲心呢？当听到这个恶趣轮回的痛苦之后，自然升起渴望解脱的心态，就称之为是欲心的。当听到善趣会解脱的安乐知识，悠然升起渴求获得的心理，就称之为欲心的。而一旦听到善法的功德，会升起想要修行的心念，这就称之为欲心的。当现见罪业的过患之后，就会立即升起想要 断除的决心，此等都属于是欲心。呀，对，但努比大把是有的对，但努比大把的他，但那个当然大把的你加不起要个，当然大把的人呢，今生刚要面那个呢，或者呢，的，还拉这个去这个年不是现的当。 你忙着呢，还个点什么子忙着用？这到咱们来听呢，那今次刚要买去呢，啊，突击买中，什么的了？第二天当一大把卡上去呢，那当一大把。第二个卡是跟多比大把生都觉得，他卡上当一大把，但然的嘛嘞，今次只在这，新的东西多比大把，今次只新的这呢。 Kurwata nganson to dungal karam chanzari sam jizke jimson de dungal te hi ta tele ta dungal tele thar thanduk
다티 둥을따다 짠나 냥스 삼지고 삼바지 요바 데르타블라 노비타바신리스 那么欲心和静心有什么区别呢？那么静心之前选讲纲，比如说听见很动听的这个选法，或者是很多人修法，或者说外见到就是很多三一三说一的这个佛殿，此等就是说没有任何理由的，那么此等心就真是大悲啊，真是大悲啊。那么此等就称之为是静心，它是不需要居住任何理由的。那么于心呢？那么他就认识到，就是他是稍许居住理由的。那么什么理由呢？比如说他知道就是说恶趣和轮回是痛苦之自心，那么从中脱离之心，如是的心念升起，那么这就称之为是于心的。哦呀，对，当土里当塔瓦地瓦，通呢，地了通都得几瓦子，当俺说什么东了个让这样子的地了这的，当土里什么的，当那塔瓦生都记得，当地瓦的因子。地万的当你透过三件通都的几瓦的啦，但地牛呢的，这个呢的努比大把些的。欲求得到三趣和解脱的安乐，有欲求之心，也就是说认识到恶趣和轮回是痛苦之之心，从中脱离，能得到三趣和解脱，解脱或者三趣是安乐的，如是欲求得到之心，就称之为是于心。哦呀，对，但几瓦个朋友的。투니 디 기와가 파연트 히니 디 기와트 줌도트 요바 아 득바그 니바 득바그 니바드 투다드 디 득바트 프론도트 기와 데르타라 덴두피 타파센리스 那么同样的，听到三法的功德，就懂得三法的功德，就是说于救之心、于修之心。同样的，就是说听到恶劣的这个就是罪过过患，或者是同样就是说知道这个罪孽的过患以后，就是断绝之心、如是之心升起，就称之为于心。第大巴的啦，多比大巴是，多巴真多的是呢，东尔风多巴是。Deva ton dopas. Oh, mergeva fon dopas da. Gevas drubnut dopas. Tum dopas. Amil segunria. Deva da trelda da. Dungal da trelda. Deva tom dopas yokna. Tin dopa tertavala dopita pasinris. 那么于性，什么是于性呢？是一个于求的信心的。那么于性是什么？断除痛苦，或是得到安乐，或是断除恶孽，或是就是说得到这个善法。如是就是说断除这个恶孽而得到这个善法的这样一种于求之心，就称之为于性的。哦呀，对。第多比大班的，Jimson是有的， Jimson 就那个，可是话东个人把的新那个 Jimson 的。 타르와 디와인즈 힌게 짐슨스 드 짐슨 드 히다데 데 둥글 탑탈데 디와 툰도크 틴도 바즈 요지탈란 노비타 바세네스 짐슨 드 요네스 那么于心呢是居住理由的，什么理由呢？就认识轮回是痛苦的，那么就是此理由。同样的就是说解脱是安乐的，此理由知道的，也就是说断除轮回的痛苦，而就得到就是说解脱的安乐，如是于求之心之理由居住，就称之为于心的。哦呀，对，din do pitapa ta chenamba tamchik tarta tambi chuji gora jugda de chudu drubgu yojita ndopi tapaz kri yokta mek ndopi tapaz yokta mek ndopi tapaz yona ta kurwa ta chimzri kurwa kramjin ta tarwa singdu chimzri tarwa kramjin dewa ta chimzri dungal ta chimzri jamsan se hi yokta mek hi ne chu drubgu dan ma hi ne chu drubgu ten rong go tus 那么，同样在座的大众，就是说听闻法会入佛门，是什么？是什么这个信呢？是不是于信？也就是说，对这个轮回的自信，或是会解脱的自信。那么此等就是说，你有没有认识而在闻法或修法呢？大抵确实过了日的，确实艰难把他们这个入过呢。确实过了日的，确实入过呢的，他确实呢。다 높이 답하자 약
도피 타바스 요나 요카치다는 당 kinamba tamchik kurwata dungal karam chans yembert ta karts kurwa ko dungal shapi kamsin kur dungal shapi kams chunju khita ta kur dungal la tuba shinen ta dungal yendo chimzonen semla kota nyamnyo cheta ta tir dungal yembert tuba shini tin kurwa ko dungal tin la chunju dadan te chapaiya 다 냐라와 예딱 돈로 하다 뭐다 라마 리트거 등을 따라 춘주 잡아야 잡아 있는 그때 다르다 거는 삼다 거는 때 ರಂಗ 심라 춘주다 곰닌 ರಂಗ 심라 춘주 곰닌 코르와가 등을 곰는금 제외다 코르와레 탄도 거는 때 높이 답아 침즈 지난바 질라치다 들 고너리스 那么此等就是说，你们在如虑到佛教而修法，那么是不是居住于心而在修法呢？那么之前就讲解到，比如说这个轮回，轮回是痛苦的。那么之前轮回讲解的时候，你们是如何去理解和了悟的呢？那么同样的，这个轮回的地狱、恶鬼道的痛苦，如何去观察和思维的呢？那么思维以后去果实你们的相续的这个欲求之心，又得到了什么？升起了什么？有没有升起呢？哦呀。 对面的都比大巴子么问题，对有那都比大巴子就来劲的是。如果居住的话，那么自然就是你们就是居住这个余性了；如果没有的话，你们相续连余性都不居住了。对。他都比大巴子就来马起呢，他纯粹的那的去用大巴子只看见的，只看见的马子。 如果相续没有升起余性的话，那清净之法或正法是怎么能修成呢？是无法修成的。对，这让人个对啊，当然马西说的人，他即使呢，他纯粹的图什么是一年，这让人个对。那么此等自己要详细观察，那么之前为懂得，那么就是不懂得了。那么以后闻思修应该如何去做？要认真去思维的。哦呀，对。 会拿俺从科湾的，他dungal kerang chanson kori dungal tengi chinan bala shan rin kori dungal te shapi kafsa chinan bang kori dungal tala loso gombi kafsa chinan bang kori dungal te gombi kafsa ra uchaga nyanchuna na chiga dungal te nyongo na ngakta na da zaka ndikhi su shagata jan zaka na tim zaka na kashik zana dungal te nyongo na ri sam de cherub shagata rang teta teta ngonsam ta dungal nyongo na rang tokolo na da kori dungal te gongo dada tarta kori dungal te gombi kafsa chinju gongo rang semjilla rang yemberta ndikhi shagata da tem korwa ka dungal te tela dungal te nyont gonre hit gonre zang sem lam nyon gonre na martona jan zagen jita nyan trzag magmanda timraz ka dungal te yemberta rang semla te sem totala maapti ne zonte te tarta ka korwa ngansong ka dungal te randuk tin dopi tapaz rang jilla chitam na mars 那么，比如说之前讲解了轮回是痛苦的自信，如是而讲解以后，你们问了以后，你们思维是如何去思维的？是不是就是说，那么就是安立在外，或者是看电视，电视当中这是轮回的痛苦，或者是外在的，就是说某某在遭受着痛苦，而没有把这个轮回的痛苦纳入自相续，自己在遭受痛苦，如是而去了悟和生气，相续升起，没有而光是看电视或安立在外的话，你的相续就是如是的余心在你的相续相升起，无法升起的。哦呀，对，他会是这个的，卡斯肯定都晓得。会那，但他刚这个出来，的会个啥子呢？啷个呢？的俄个卡拉毛这个，的卡拉这个日啦，他的萨克多克因克卡这个，的卡拉这个日了，的张啊。 cakap cangari tundu yak te tham chik khwerna dungal nyonlik tala ta rang ndaz ja khwez jagji yaksi
那么自然之前这样做过比喻的，比如说从甘孜到这个白玉县，就是说牵这个电线的这个电线杆。那么这个就是说这个搬运这个电线杆的这个骡子就有10几个或者15、20个。那么他们遭受的痛苦，如是而去做思维、做比喻的。我这会拿对门这个那他知识个那这对门这个那这障碍的等着要个，这障碍要个会拿知识个。叫克罗的的布拉多生日克个，第三当然你是这儿，第拉这个第二名这个人这儿就，看那是个合适干的，第你妈这个传统节目了，你妈这个杂啥节目了，他叫个克罗这个。会那布拉多什么了？咱们什么家的？第三个面是个前面你样么子呢？咱们家的日子咱们有呢，这么是可的。他对人的个呢，咱们家的日子他们的可，你们的呢，咋看看，吃看看，同济么论的，对，拉这个啥么子个，还能搞啥子这是，也人这样就过。当然就嘛，对对，等个你这个，东西了。لغنا شخصن تبزون ده شجر جودة تام تارتك ردنغل تمز جند لاكاسون يوم ماريون ده ترتا وتقدكنا غيرنا ردنغل تنيجي أكسك 那么，比如说此等骡子有10个、15个和20个，其中的一个骡子的话，那么自然就是他背的，就是说2、3袋水泥，不光是2、3袋水泥，此上还有人坐着人，而此上坐着人行走的时候是扒的坡是陡坡，不光是扒的陡坡，而且它的最上就套着这个是铁皮如是。那么一天当中无法饮水，无法吃草的。那么如是，比如说1袋水泥就是100斤，3袋水泥就300斤。那么一个人最轻的话就是100多斤，就是400多斤。那么这400多斤不光是说，就是说承载着如是重的，不光是这样，而且要爬陡坡。爬陡坡之时，不光是就是说无法走动之时，而且是说这个背上的这个人还会鞭打他的。鞭打他不光是鞭打，而且是一天当中无法饮水、无法吃草的，如是遭受着痛苦的。哦，也对。到个东尔的每个人那个国家当地个的各个东尔的各个的这就是呢，的人个这个什么的啦，这个好什么这个那这个什么啦，东尔的鸟就没的，各个东尔的，但会那各的但是个地那的各人那吃的那，对不对？各人什么的，会那。你怎么知道的？你妈是个怎么个吃门通？咱们是家的可的，你妈是个立刻怎么是练都过呢？当然家个在这跟都过呢，但让怎么是赢呢？这儿东尔的怎么是有啥个？这哪呢？这还是东尔的人个头的了，人个先头了呢，人个先头了，还是东尔的鸟头样的，这个呢？鸟头样这个，他好我天呐，这东尔的他，真那娘子。समझ चरना च मारो चरवा से लमा कौन चुक तुझी समझ योती ता तीम न्योना खुरना दो पिता पासे कौन चुक तुझी कती दुंगल तो चरना समझ योना तीम न्योना न तीन दो पिता पासे जिरे तुम जरे से खुर जगना 那么此等听到会看到知识，那么此是骡子在遭受痛苦，对你的相续疼痛之状会被你这些是无法生起。而此等就是纳入你的相续，他在陈述，如果我遭受这样的痛苦的话，能堪忍吗？这样的话，能承受或者说体会到他的痛苦的。那么如是的痛苦的远离这种痛苦多好，应该远离此痛苦，远离七情三宝、上师加持，如是在你的相续就能升起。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愚心，在你的相续也能就升起了。第秒的多比大巴生都觉得这么是秒多比大巴是精神是有的，够呢。但是他今天把去这个有觉得去的这个有觉得他。خوروا ريتكور دنگل ت ران تقوا لان دا لو جن تا تير دنگل ت لي تان دو کو سامباز چي دا تير کوم چغلا چاب سون ک تا پاز ريتا تير ران تقوا ماولن ز ران چاب سون ک تا پاز ري ت ندو پي تا پاز ريتا ن ي تا تا ک تو ي تا پاز ري چ
친나바가 다파 칸들이 러런 그 질라 뜨세 칸창 건들이 다파다 오는데 돈도 이치기 다박슴 그는 영기 잡을지 이치 다파던 창 건들이 那么此就是称之为欲性，欲性是居住理由的。那么现今的你们是不是把六道轮回的痛苦纳入相续，由于欲求解脱之心而祈求三宝、皈依三宝？有没有这样一种欲求或者是理由居住呢？那么居住的话，这就称之为欲性。而你们的相续是欲性还是净性呢？那么应该居住的是诚心，是应该居住的。니마스가 자르크스가 코르와가 둥글더런 그 셈토가 몰라 로멈션데 노비타파즈치카 아니나스 那么一天当中或是一顿茶的功夫的时间，把六道的痛苦纳入相续，没有做思维的话，你的相续能升起于心吗？是无法升起的。또 마요나 추추 줍지다 추용 딱바즈리다 추용 딱바즈 마리 추용 딱바즈 줍기다 추용 딱바즈 문줍 러런 그 뜻如是不居住的话，你修的是清净法，或者是不是清净法？那么清净的法能修成还是无法修成？自己要反思的。哦呀，对对对，人个추추对是。今天的法就讲到此。 손님들 탐지를 ዝ바 니들 통니 니비 잔나마 밤시제 지가 남치 발라벤 주바 주빈 솔린 조아 졸바라이고